今年的九三军人节适逢海葵台风侵袭造成，许多地方都有灾情传出，国军弟兄也适时伸出援手，协助各个乡镇救灾及灾后的复原工作。为了表达对花莲地区国军将士的崇高敬意，由玉里镇民代表吴兴文和玉里镇公所的秘书詹秀聪一行人前往了花东防卫指挥部和花莲县后备指挥部，制赠了1000多斤的文旦，感谢国军弟兄牺牲假期坚守岗位保家卫国。今年的九三军人节适逢海葵台风在台湾东部登陆，致使花莲县南区乡镇诸多灾情传出，国军弟兄适时伸出援手，协助各乡镇救灾跟灾后复原的工作。为了表达对花莲地区国军将士的崇高敬意，由玉里镇民代表吴兴文与玉里镇公所詹秀聪秘书等一行前往花东防卫指挥部与花莲县后备指挥部，致赠了1000多公斤的文旦，感谢国军弟兄牺牲假期坚守岗位，协助各乡镇救灾跟保国为民的辛劳。所以变成我们各乡各村各里他们分配的人数就不多，那他又要配吴兴文说，这一次烙军的水果是由百大青农林成雄先生所捐赠的文旦。林成雄是瑞穗乡民，接替父母亲的水田跟文旦园等农务工作，同时借由这次烙军的实际行动来表达对军中弟兄的感谢之意。军人姐刚好这个时候他又没有钱，所以我就把他这一批问他可不可以，就是直接送这边，他说可以，所以就直接送过来，这样。谢谢谢谢。这是第一站。花东防卫指挥部参谋长赖正峰少将也代表与指挥官接待与颁赠感谢状，感谢百大青农林成雄先生热情赞助112年秋节进军活动，支持国防与爱护国军，于此表达谢意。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